好，然后这个我们气管都是有做有标记的，然后这个是上下，上是气管，这个是上的，然后我们这里这边这个号码管也是有的，上料上，然后就插上面，下的就插下面，到时候我们会把这个全部拔掉，这里全部都做有标记，每一根，然后后来到时候装的时候就按照这一个顺序，这些每一个的对应的都插对应的就好了，嗯，上料就插上料，然后线位就插线位，定位就插定位，都是有标记的，上下。